你的领导能力给我的其他部下好好上了一课。 Stukov 中将告诉我，灵能干扰器已经到手，我们可以继续进行下一步行动了。是时候让我们开始大举进攻帝国的首都可哈星球了。 Alexei， 给上尉介绍一下目前的情况。你可能从研究中已经有所了解了，上尉。 可哈星球多年以来都是反联邦势力的温床。泰伦联邦为了阻止内乱，用大规模核弹袭击，屠杀了那里成千上万的叛乱者和平民。虽然那个星球上的辐射水平达到了历史最低点，但它的地表早已化成了一片灰烬。中将，重点是，由于这个星球已经被核弹破坏得干干净净。 明斯克对我们使用核弹是不会有任何顾忌的。我们在奥古斯特格勒的外围发现了大量的导弹发射井，如果摧毁掉这些发射井，我认为明斯克的核心核武器威胁就不存在了。我们还会面临另外一种困难，上尉。情报显示，明斯克派出了数艘战略巡航舰作为行星防卫。不过，只要摧毁那些战略物理实验室。 这些战略巡航舰就没用了。没有了那些实验室，明斯克就无法给他的战舰武器系统充能。只不过，虽然我们知道如何削弱明克斯的防御，但我们没有足够的时间去执行这两种方案。所以，上尉，你必须选择干掉他的核武器或者战略巡航舰。等这次行动完成。 我们就可以计划对奥古斯特格勒展开最后的进攻了。报告，什么事，长官？指明目标。 CV 准备就绪，长官。 建筑完成。 准备就绪，长官。报告，等等，马上，长官。
等等。有命令吗，长官？命令已收到。明白了。SCV 准备就绪，长官。命令已收到。受攻击。报道 ，SCV 准备就绪，长官。有命令吗，长官？命令已收到。附属建筑完成。等等，完成。任务完成。什么事，长官？
请下令，上官。等等，高能瓦斯不足。等等。请将带上导航通讯已锁定，确认。
不足。高管瓦斯不足。你的部队正在遭受攻击。请讲。出来了。格利亚已启动。报告。准备出动。报告。收到。请下令，长官。没问题。收到。你的部队正在遭受攻击。是，长官。没问题。请讲。你的部队正在遭受攻击。还是这一个吧，长官。现在毫无还手之力了，他无法再用这些家伙来阻止我们进攻他的宫殿。正在遭受攻击。